2016年10月5号，百格为你整理各报评论。首先是《新洲日报》的评论，标题是“沙巴政治地震学”。最近沙巴反对党退党事件，《新洲日报》非常尝试专栏作者郑丁贤借用地质学来解释政治现象。作者写道，沙巴政治自从被国政大一统之后，表面上稳定下来，但是内部的不满没有消失，能量也不断的累积。作者指出，沙拉越州选举，阿德南成功凝聚沙人的自主意识，获得压倒性支持，激起了沙巴人消沉了10年的自主梦。但是沙巴缺乏沙拉越的许多条件，因为沙巴巫统不管是谁人领导，都不可能是阿德南，毕竟他们必须听命巫统中央。不过作者认为，沙非裔却是一个契机，能够填补沙巴本土政治的真空，特别是穆斯林政治的真空。沙非裔的政党如果能够结合卡达山和华裔本土政党的资源，就有可能撼动国政，乃至产生一次6级政治大地震。接着同样是《新洲日报》的评论，标题是“淘汰陈旧直升机”。针对昨天发生在沙巴的直升机坠毁事件，马大法律系副教授阿兹密在《新洲日报·无畏新世界》评论专栏中质疑，老旧的直升机为何还继续飞行呢？而我国的国防预算竟然可以花大钱开销在没有必要的潜水艇上，那为什么不能为空军添购新的直升机呢？并且认为，拥有一架能安全操作、有实际用途的直升机，比起拥有一架高端但没有实际用途的潜水艇来得重要。另外一方面，针对巫统与红衫军保持距离，作者认为，巫统虽然没有正式支持和认可行为形同流氓的红衫军，但是他们却是对巫统有利的，且他们的行为也很巧合地切合巫统的需要。因为红衫军和巫统都是反对竞选盟，也视竞选盟为反政府组织，甚至巫统还以红衫军流氓行为为例子，把任何示威活动都标签为危险活动，禁止举行。